大爷，哎，你看我这脚头断头了，能焊吗？能焊，能修。行，别人没有焊接，有你这有。哎，我有，这个还是钢的嘞。钢的你。那我给你焊哈。哎呦，这个得怪费功夫是吧？那这个会焊。会焊哈？哎，得会焊。这个多少钱？这个你给6块钱吧。6块钱。啊。行。好，那开始吧，大爷。开了哈。行。这个得6点缝啊。哦，得6点缝。你不6缝不管哈。哦。6缝，大爷，我这一想我就明白了。看没了吗？朝里金焊6的是吧？哎，对，6缝。大爷，我光看你视频，我学会了吧？哎，得6缝，那咱回去看没了。嗯。哎，咱加好了。哦，加好哈。电压达到280。哦，这个得280。得280，没280不行。这个铁厚是吧？哎，280。哦，这是粗的了。哦，这是粗的。哎。哦，焊条也有粗细啊。那你焊头是得粗不行。哦，我以为就一种。不行。开始焊了哈。行，开始吧。我这看整了不整了哈。行，你看看吧。哟，别烫手，大爷。别烫，还是换不来。看我紧了吧哈。哦。大爷，你这虽然是在干活，其实也正在传授我技艺哈。哎，这一好学。行，我好好学。得打不？哦，得打不？打焊渣是吧？哎，对。你看，大爷，你就这几套我都学会了。哎，你看我焊平吗？哎，行，真好。啊。哎，大爷，很多网友说让你去焊航母。哎，焊不了。哦，那个焊不了是吧？开始焊了哈。哦。开始不是这个，开始是粗的。行。再加一道，打好了哈。哦，再加一道哈。行。好了。好了哈。谁把也不掉。好嘞。焊吧。热哈。热吧，大爷。你看我焊6针上。哦呦，这么热的。你看我焊6针上。哎，真好，我看看哈。哎呀。好。哎呦，太棒了。好了，大爷，先放这凉快，我再拿走吧。啊，热。太热了。好，那你忙着哈。忙着啊。